你好，欢迎收看7月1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萧佳慧。首先来关心疫情的最新消息，花莲县连续第13天零确诊，县长徐正伟、秘书长张义华以及卫生局长朱家祥下午3点在卫生局召开了例行性的防疫会议，并针对莫德纳疫苗施打预约地点、暖心食堂的招募、餐券的登记领取以及使用进行相关说明。花莲县政府7月1号防疫记者会，县长许正伟再一次感谢乡亲能够配合防疫，才能够让花莲保持零确诊。他也再一次强调，花莲县卫生局已经开预约电话专线。我们到目前为止，这个都还有名额，所以不要着急，都还有名额哈。那也可以，如果我们在花莲市，那在离新城很近的地方，您可以到新城来施打也可以。可以打这个新城的卫生所的电话来预约，或许我们在这个寿丰乡或者是在邻近的乡镇，我们都可以打电话到邻近的卫生所来预约来施打疫苗都可以的。并且也招募相当多的暖心食堂，反倒是南区的暖心食堂比较欠缺，希望能够有更多的店家加入。而至于餐券的使用以及登记，花莲县社会处也详加说明。那首先呢，这个部分呢，是各位看到了，就是有这个电话哈，那可以呢，有问题可以打到这一支电话啊，来做一个询问。这个是我们明天开始要申请的那个地点哈。有这个5个社会福利服务中心啊，那再来就是有13个乡镇的户政事务所啊，在那个地方。那我们每天的时间呢是早上的9点钟到12点钟，下午是1点半到4点半。那这个部分呢，各位可能会问到，那都周六怎么办哈？周六呢，因为户政事务所没有上班，所以我们再回到5个社区社会福利服务中心来服务乡亲。县长许正伟希望大家能够持续的保持防疫警觉，让疫情不会扩散到花莲，才能够让花莲及早解封，观光产业才不会再一次受到疫情的重创。正伟还是要感谢大家对于花莲县政府，如果做得不周到的地方，我们一定悉心改进，那请多多包涵。那在下一梯的预约里面，我们会更做得更好。再一次谢谢大家的包容，再一次感谢大家。记者林杰，花莲市采访报道。